1月6日讯，身家丰厚，近年养尊处优的关之琳早前表示想做生意打发时间。之前闷极的芝芝于5月下午3时相约女友人到中环逛街，一身全黑打扮的她以短 boat 秀美腿，少女味甚浓。只见芝芝与女友人并肩而行，全程手机不离手，边行边谈，讲到嘟嘴。当发现记者时，芝芝笑容满面，手指指告知友人。其后芝芝蓝里镜头悠闲地步入珠宝店，专攻大力价值不菲的名牌钻石，与友人有商有量，试个不停，然后再攻化妆品专柜。虽然没男友相伴，但芝芝亦非常享受。